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杰尼，我们要玩这个 Granny Chapter。Granny Chapter 是比较普遍的啦，听说是更新了一个直升机，然后我觉得我是玩过了，没有看着我玩了的就在follow 我的 YouTube 了，自己去找了。OK。我觉得 helicopter 是在上面啊，应该啦，因为 helicopter 没有理由在楼下、楼上，不二楼和楼下嘛，那昨天整间屋子倒了，你这么有钱啊？不可能吗？可能只是更新车不好吗？更新车之类东西吗？不可能直接。为什么？怎么有胶带耶？这胶带来做么？拿这边好。不知道来做么啊？连俺妈说了。等他们下来。慢哦。妈了！哎，我好像是开什么模式没有？在走么？喂！我两公婆。嘿呦！嘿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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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吓死我！他怎么了？哎呦，讨厌完了！哎呦，有门，有照片我记得是没有用啦。喂，门掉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好彩！我好彩哦！你给我出去呀！你给我出去！走！没有，我觉得他们全部都在楼上。一个脚的一个工具也没有找到哦。来楼下这我们也不知道哦。有击推，电击枪 ，yes， 哈哈哈！等他过来上面先，等他过来先，拿子弹，开音乐，
多了。阿公，嗨 ，yes， 拿他的塞德利，走开了，我拿他的锁匙，喂，啊这，讨厌你哦！去看了啦，应该是在那个塞德利地图嘛，没有这里，哦这里。Yes， 我 key， 我们今天是要用，喂，我们今天要驾那个helicopter走啦，应该要用那驾helicopter走。我觉得应该拍2集了啦，反正应该反正了，哼，这什么？这个那个什么啊？哦，那个照片。看一下我要去哪？枪。看啊。枪不见了，我枪真的不见了。哦，在这里。喂，他从哪里？拿，这个，来上去。哈，这样子嘛。哎，是这里。啊，那门呢？啊，这里。我听到声音了。我很怕那个汪汪声音从那里来的，关声音比较好。我不知道从哪里来呀。看一下啊，没有人。这个呢？也是没有人。哎呦，呵呵，哎呦，吓死我！没有电击枪哎，我看他在哪里。啊，下去了。我们去喂食物。哇，你呀，死了吗？还不要跑！他怎么来知道我在这里？啊，神速哦！看人呢。
对，我才比较快呀、人不见了，我这里电击枪快点！有下来个。辛苦我拿子弹，那攻不进了，麻烦我了吗？我等你阿公不？嘿呦，呼嚓！爆头杀死你 ！OK， 子弹，我就杀到他那孩子了啦！不想那么多，就是杀孩子，懂吗？我听说这水就不能过了，啊，我杀掉。他们阿公阿妈生气哦。生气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到此为止了，下集还有下集哦。你们注意听，还有下集，不是下集了，现在继续拍，我时间不够用了。那么所以呢，我们就下集再吹吧，对，拜拜。